要说手动挡好不好，肯定好，必须好。但是呢，手动挡可不是人人都能开的，能开手动挡的协调性一定是要比较好的，不管年纪多大。如果是愿意开手动挡的，那绝对是懂车的，这点大家不要不服。如果始终离不开手动挡的，那一定是驾驭手动挡的高手。他一定充分对比了自动挡之后呢，才知道手动挡的不可替代性有多强。咱就比如视频当中戴眼镜的这位车主，这位老爷子，人家本身不差钱，是买不起自动挡嘛，肯定能买得起。人家拢共有3个女儿啊，开的不是奔驰呢，就是宝马，再不就是路虎。你说人家差钱吗？人家不差钱。都奉劝这位老爷子啊，不要摸车了，不让他开车。就是因为之前呢，这位老爷子开了一个长城的吉普，之后和一个大货车相撞了啊，大货车是100%的责任，那是个泥头车，之后把这个长城撞的基本就是报废了，但是老爷子一点事没有，姑娘害怕了，之后呢，不让他再开车了。但是视频当中这位老爷子他是非常喜欢车的，憋了1年多，实在憋得受不了了，之后呢，买一个二手车。女儿确实是拗不过他，要给他买自动挡的，但是这位老爷子说了，手动挡的更安全，而且给他的姑娘上了一堂非常生动的课啊。这个老爷子呢是一辈子的老司机，就是特别喜欢手动挡。在单位给领导开车的时候呢，基本都是自动挡啊。之后呢，为啥换手动挡？他说这个自动挡没法开，没有任何感觉。所以说这个老爷子之后买了一个二手的马六啊，这个是手动挡马六，他觉得非常好。非常喜欢，所以说呢，真正懂车的人，没人会说手动挡不够好，而会说哪里需要改进啊。因为手动挡其实的安全可靠性呢更高。关于这点，真正有经验的，像视频当中的这位驾驶员呢，他们都是心知肚明的。基于手动挡的动力好、起步快、可操控性强，而且呢物美价廉、维修经济实惠等方面的优势啊，所以手动挡在现实中是无法被替代的。可偏偏有些人呢，总是看不惯手动挡，认为现在还提倡手动挡的，不是思想守旧，就是说穷的要死，并且认为手动挡所谓的驾驶乐趣就是一个天大的笑话，并扬言啊，一个破家用车能有什么乐趣？请注意啊，对于手动挡有以上这种认知的人呢，他从来就不懂车，起码我是这么认为的。他们会以为只要自己坐在驾驶室，能载着他们到处走啊，这就是车啊，这就叫做驾驶。岂不知啊，一台车如果无法注入驾驶员的灵魂，那就不能叫驾驶，顶多呢，你这个驾驶员呢，也就算是个乘客而已。比如自动挡永远是人适应车，即使你身在驾驶位，也无法改变其固有的城市化属性呢，为你所用。而手动挡则不然，是车适应人，并且适应的区间呢非常宽泛。驾驶员呢可以通过不断提高自身的驾驶技术，使其驾驶角度的区间得到更大的改变啊。有人把这种变化呢叫做车随意动，所以自动挡与手动挡压根就不是一回事儿。另外呢，就是手动挡在一个档位限制下，提速或速度是有明显的区间限制的。你比如四档，低于20公里它会熄火，高于100公里呢，提速呢也许会相当困难，并且任何档位呢都有自己的区间速度啊，绝不会因为油门踩得深浅而有所变化。这也是手动挡更安全的地方啊。至于怎么安全，大家可以自己想啊。为什么有很多新手在驾驶自动挡时，就是出现失误，就容易导致事故的发生呢？就是因为自动挡所经常使用的 D 档，你基本没有什么速度区间的限制，要多快有多快，它自动变档吗？至于说手动挡究竟是否具备驾驶乐趣，其实这方面呢，我认为还是要因人而异啊。你试想一个惰性非常强的驾驶员，是无论如何也感觉不到驾驶当中那种乐趣的，他所能感觉到的也只能是漫无边际的疲惫啊，左脚疼，右脚咋地了。我在网络上还经常听说，有的驾驶员呢说开手动挡呢，说开了1天之后开的都绝望了。其实有那种想法的驾驶员呢，他压根他就不会开手动挡，自以为会开，其实呢他不会开，压根他也没有领悟到手动挡的真谛。